唐诗三百首《山行》杜牧。远上寒山石径斜，白云深处有人家。停车坐爱枫林晚，霜叶红于二月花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沿着山上石头铺的小路登上远处的山峰，在白云深处也有人居住，我停车在此是因为喜爱这里的深秋枫林，秋霜染红了枫叶，它比二月春花更鲜艳美丽。再读一遍，《山行》杜牧。远上寒山石径斜，白云深处有人家。停车坐爱枫林晚，霜叶红于二月花。